年少的梦像风，呼啸而来，呼啸而去，自由自在，无惧无忧。在追寻梦想的路上，何妨吟啸且徐行。这里有荡胸生层云的旷达，有潇潇雨歇的畅快，有长太息一夜涕兮的悲悯，也有悠悠我心的真情。在通往幸福的路上，我们都是追梦。东方欲晓，莫道君行早，踏遍青山人未老，风景这边独好。年少的梦啊，有些很幸运地实现了，有些被遗忘在了风中。而什么时候有过什么样的一个梦，其实并不是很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们曾经为了这个梦如此热烈地爱过，执着地追求过，勇敢地拼搏过。这是梦的意义，也是值得被记住的时光。就让诗词经典伴随我们追梦前行的脚步吧，你会发现人生有诗意，永远是少年。